感恩您收看今天的大爱人物志，我是阿明。正言上人说，老来有三好：经验丰富好，健康长寿好，走入社会当志工更好哦。按今日特别来宾啊，都是哦八十岁哦，搁逐工啊欢喜做志工的人啊，什么人？咱来看伊的相片，来来来哈。这位就是咱今日特别来宾啊，八十岁住伫桃园的陈姑阿嬷啦，甲大家报告，你知影无？她将近有长达快七年的时间，风雨无阻，几乎全年无休啊！逐工就是安尼，用香茶煮茶给大家吃。有时啊，暗时啊，日头落山了，佫继续煮咧，煮用糟香茶到后来用瓦斯煮啊。逐工就是安尼做，唔啦无领半仙钱哦，佫定定爱自掏腰包。为甚物一个老大人要做这种代志，用茶水佮大家结善缘呢？咱来讨论看这位陈姑阿嬷欢喜做志工的故事。你想要煮啥物啊？都煮这啊，碗面线。清晨天未亮，陈姑已经开始在厨房里忙碌着。每个月的第二个礼拜天，能用自己的好手艺和大家结缘，是她最开心的日子。我在人家五月搬来。啊，搁过当年的四月，我着去会计高校，去啊一个日，第二礼拜变咯，就去啊去啊做啊，啊做到即马已经算年十七年啦。啊，但是做十六年啊，十六年足足啊。贴心的变换菜色，每个细节都不马虎，这是他从1998年开始，持续超过15年的坚持。一碗又一碗热腾腾的点心，就像是母亲对孩子的呵护与照顾。哎、欸，小点心。哦。卖灶。不然我。卖灶。姐，你做什么好料啦？那个碗面线。进来吃。哦，这盐水真贵呢，只100块呢。十个月伊拢煮啊，一定拢一个月环保日伊拢。环保日拢一煮，嘿，我是讲对袂着伊吼，哦，伊真正足精进的，伊吼，反正逐项拢会要做就对啦。来遮嘛是安尼，啊足精进的。伊较早拢兄弟吼，咱咧起净水厂吼，伊都拢来遮兄弟，啊我都拢有含伊兄。哎、欸，伊咧，大家来吃碗面线，大家，哎、欸，来，哎、欸，你有看阿娇无？坚持要做的恒心和毅力不止如此。从2004年开始，长达6年的时间，他风雨无阻，全年无休，在当时新建中的桃园净思堂熬煮茶水，让他成了很多志工口中的茶水阿嬷。啊，就向安尼啊，去走，一个走到这家，安尼向，安哎，照面向家，安啊走是伫家，我伫家去，安尼嘛，遐遐遐吼，因为。黑屋哦，下半暝当个黑屋，拢啊倒在遐拢土嘛，拢土黑屋就甲补补去遐，去遐好冷啊。明仔载哦，吸气啊，你甲吸气的，吸气的，吸气的，啊哦，就规趟的迄落一去都卖5.5块。从大鼎嘛，大鼎啊，就甲邀来迄咱的迄个茶桶啊，啊就嘿啊，啊就甲陈哥师傅倒沙个，啊沙个定点，因为我们好几个定点嘛，就定点把它放上去这样子，嘿啊。以前哈，有人拢会讲，哎、欸，看到年纪比较大一点哈，就会叫他老菩萨，系啊，哎讲我老，我这样可也袂输人啊。啊，所以有时候哈，就听到他这样子讲哈，啊，觉得他真的哈，虽然是年纪有一点，可是他真的不是我们年轻人呐、啊。天诶，甲你看看，甲你看看。我来遐看看，啊，今日咧遐啥？遐草地哦，啊，咧滚哦。遐啊遐一句啊吼，免遐生气，遐滚，啊，草滚来，这个滚，哎呀，滚两滚啊，对。因为迄款我来时阵吼，我拢在伊个边啊吼，甲倒洗，啊，我倒洗迄款桶啊啦。
啊，伊就看我讲安尼，有介意，啊，就要去开目睭的时阵，就叫我甲替看伊去安尼。多少年啊？2010年，因为动了白内障手术，加上腰痛和骨质疏松的困扰，陈固交棒，让更多人传承这一份爱的接力。老人若无讲过啊，少年的都唔知影报啦吼，好厉害阿妈呢吼，无简单呢，你煮茶煮遮济年啊，所以敬你一杯茶，啊祝你身体健康无问题啦吼。啊，今日除了你来，还有两位你的这个煮茶姐妹淘啦吼。第一位是咱拄啊影片内面看到哦。阿娇师姐啦吼，许娇师姐，感恩的哈。我们节目播出的时候，你应该有受证的啦哈，感恩感恩哦。过来是咱的翠玉师姐啦哈，颜翠玉师姐，感恩哦，感恩。就看到怎样，你是咱的环保菩萨哈，大爱抬头给，谢谢。感恩。安尼陈姑阿妈80岁啊哈，哇，做妈的人安尼，啊你当时安尼70外，那想要去咱的当地煮茶给大家啉啊？本来就是讲，迄个土地买3-4年拢还袂迄落，啊，听着讲欢喜顺生啊，讲，哎，咱即摆要去啊，哦，我为心肝该装欢喜个，自从哦，装欢喜哦，我即摆哦，那正式人来去哦，我一定要做一项物件有成功，啊，是咱们要，敢想要有成功做一项，啊，要做啥？啊，都临时来你讲，哎，咱即摆即土地哦，人要来安插其他啥，无人兄弟，我来兄，我来兄，啊，算了。跳落去啊！你就是起头哦，咱伫桃园知会嘛吼，伫楼顶的时阵，无家己的一个静思堂的时阵，你就开始伫仰望，等待。大家落去啊，早暗起啊，足远的，啊，搁都坐巴士挂两站啦。啊，我才想讲，啊，搁电梯哦，规拢入落去。安尼。行一遍。安尼。啊，我才讲，啊紧。咱家若进去哦，我会足欢喜，我一定要来做上好成功。了解，所以你发一个愿，啊，但是迄个愿到底内容是啥，要做啥，你无想啊，想无想清楚啦。到底是要去煮食，要去摒扫，是去扫涂骹，是要创啥拢唔知。对对。啊，但是人有曝光，啊，即下要开始工程啊，要做啊，啊，欠一个主题啦。啊，我。啊，我就讲我。啊，陈姑来。我一声就讲我要来去。啊，我甲你请教啊，你煮安尼将近要7年的时间哦，你以前捌煮过？地哇，捌煮过这大鼎的地哇？唔捌，唔捌。所以你嘛是，上较早是生熟啦。对，即便是阮翁忽然间破病哦，我发现讲伊来紧好哦，我要遐3年的地，好多落来互人啉啦。哦，你捌安尼想过哦？捌，阮翁破病好起来，过好12年，啊，伊有好起来，我就紧遐3年的地去阮的落下头，互人啉。红茶，红茶，红茶。我说你。对，早都捌做过这种代志啊！是迄个时阵是安尼，啊，不过阵兄一个尔呢。诶，一趟交完就算了，那一趟交完就算了。哦，起头伫外口用快速路。对对对，啊，就查风哦，遐风来来哦，为着查，为着查，啊，真恶棍。不方便啦。啊，尾仔伊才起个大造化，哦，十几种啦，啊，茶买倒来啊。茶就是咱正常咧起哦，迄茶足多，啊，是咱先从尽量叫我紧烧紧喝遐茶，啊，提个茶来喝。啊，你拢几点出门去遐地啊？拢5点到遐，五点到遐。早下5点。哎嘿，拢4点爬起，五点到到位。空茶就遐到4-5点。啊，那袂啊嘛4-5点。嘿。真正的，我无白差嘞，啊，搁8点哦，水拢摇冷摇冷，拢家己结冰角，一日就8点外，搁来冰角。伊4-5点摇完了，等去厝食食，食暗顿，搁来冰角。真正，啊，我人一个旧冰箱，足大个生意人个冰箱，荷兰，啊，我就逐天去遐冰，去遐去冰个明仔载才有冰角。
即嘛嘛够人饿了。安尼啊，即嘛有较早有食过我茶，实际上看了我，哎呦，我伊嘛食你茶，食好食。即嘛你来拢无你啊，我拢哇轻伊。有啦，我放功夫、传功夫的人啊啦，同款啦吼，爱心不间断啦。对对对。哦，其实咱们看阿妈吼，老翁老了，我甲大家报告啊，早都一摆拄济啊吼，伊伫这个民国七十八年啊，1989年就受政委员了。而且啊，早期无兄弟的时阵啊，拢走花莲做志工啊，今仔早几下底摆下来，恁大家看卖啊，无简单呢。嚯、哦，这民国81年啊，真侪人讲唔知影伫倒位时阵哦。你看，陈顾大德奉献慈济志工服务届满3年，自念呢吼、哦，慈悲喜舍四个字啊。啊，咱佛教慈济综合医院啊，当署长当然是咱上任，院长是曾文彬院长嘞。你小连续3年、5年、8年啊。拢安尼做啦，愈做愈欢喜。啊，即摆阁是咱大爱台头家，你有知影讲啊？真正是慈善、医疗、教育、人文，他都有参与到。来看哦，阿嬷如何欢喜做环保，请看了。走，走走走。我就来讲，我较早是啥物拢有做，啊，即摆拢是腰闪着，拢较紧紧空起做。大粒的石头嘛爱细粒沙来经再稳。陈顾因为这一句话投入志工行列，从1997年开始到现在，不间断地持续做环保。每天在桃园静思堂做完早课后，陈顾就会到一旁的大业环保站报道。环保就上有通好做啊！环保你也想要做啥？讲做就对，对做就对啊！哎，有做的无？倒水好啊，好无？今日较无。今仔只蹲较无遐济啦，有时拢蹲到一大堆。是啊，即种外来就做啦。来，这已经伊人有人做较少啊啦。这个。阮来拢全港人拢用。对啦，伊遐济岁啊，你无输少年人哦，足精进哦，伊做足久啊。嘿，啊到甲进市长起好，吼，嘿，伊就开始拢，那只有环保的拢，再来兄弟兄我搁做环保。做了发转去，拢安尼，啊，逐工拢做一步就转去啊，啊，伊拢足鼓励人个啦，啊，拢足够招呼人啊。啊，上林迄工阁真无闲哦，啊，咱有逐工咪看上林，电视摕过看就有啊，电视半夜闲话一日要甲看几遍嘛，看会着。阮家我85年，5月半来吼。啊！我就看讲，迄一四季，迄环保门拢无，迄、那个迄场环保场的门无关，啊狗啊猫啊，拢来拖拖到满四季，啊，佫有诶，迄阵真侪人咧捡环保，啊，物件捡起啊，无甲你放乱七八糟。我着5月半来，我86年5月半来，我10月吼，就看到安尼真无好，我着到阮诶收货站甲迄落主任啊，收货站甲因讲即个理念互伊听吼，啊，因着同意我做啊。在闷热窄小的地下室停车场，总会看到陈顾忙碌的身影。为了宣扬慈济环保理念，他投入社区环保推广长达16年。每天的下午和晚上，陈顾总会把握时间整理回收物品，希望留给住户干净清洁的空间。哇，这大堆哦，这大堆哦。一个人很爱窄小的地方，你有看过吧？就是车子在窄小的地方，就是不管天冷或天热了，好24小时只要有垃圾，他就整理得非常干净。他不在的时候，就是很干净的时候。我拢爱捡一包一包吼，无粪扫可以全部整理，就安尼去哦，分下就好啊。我们在盖金字塔的时候，我们有推动工地文化。我们成功时节呢，除了烧茶水给我们饮用之外呢，他还在旁边做环保。成功时节他接触到环保这个区块之后呢，他也知道说，我们上人一直在推清净在源头，所以说在早期他在这个社区之内就开始推动环保。这不是我这笨手。
承担社区将近200间住户的资源回收工作，整理过程甚为繁琐，甘愿做欢喜兽，做环保从不说苦嫌累，成故把握能够付出的机会，每一天都过得既充实又快乐。天天做环保，身体健康没烦恼啊，若是人人做环保，青山绿水就永长保啦吼。莫怪咱的阿嬷越做越勇敢嘞吼。哦，你的地下室是恁社区的地下室哦，啊，人借一下车位啊。石头啊吼，是伫个收迄个环保站，迄个收费站哦，好啊扛。啊，那个大家拢足配合，要囡仔足清气。啊，那做要一台，就叫人囡仔载。哦。啊，你也搁换，当年拢换迄个主位哦。就甲讲，迄囡仔歹看毋好，我从个食正侪嘛，讲歹看，就毋好。变换地下室二楼，一楼梯甲一间个那房间，个那房间个大间，拢伊咧捡。伊是正好料，拢甲捡着遐。啊，一间也要满啊，啊就叫我叫孙爷去载。了解。地下室有困境啊，啊，无你就坚持，我就要来做。对啦，啊，就拄到好姐好人啊。这个唯一甲我算的，咱讲。安尼哦。所以讲，咱个翠玉师姐组队咧，十几年前来到这个社区做摒扫的工作了都。是啥呀啦？啊，恁就主动到三工做环保了。啊，我就讲，我就讲，上恁的正事宜啦吼，讲时间呐可以做上人格啦吼，啊可以成就事业啦吼，啊可以积足功德啦。我讲上恁这个理念，这个正事宜，让伊听，我写一张给伊。我讲你这照，我写给你这上恁讲的话，啊你照安尼做。啊，你都无唔对，啊，讲得财甲自己财拢啊合要谈，哦，伊就乖乖直直做啊。对，这个你讲得财，大刚来的对啦吼，因为咱父慈大爱台的吼。哦，你字写到真水呢，啊，你细汉啊，还更加久啊，我嘛袂记。你读书，以前读册读到对啊？伊无读，我无读啊，我下到一间嘛无。嗯，啊，相信咱大家看卖，看这个讲唔捌读过册人写的啦。我无，我无，我无，足有感情的对。哦。我就爱念歌，较早。所以囡仔就，查某囡仔时代就爱念歌，看爱字学来，啊，但是学拢无写哦，连也袂晓写，到即几年才学写。你看歌阿婆学唱歌，看字安尼哦。看字，啊，人讲诶，哦，即间嘛有店，啊嘛有店甲记起，哦，即间啥物店，啊按甲记起，安尼记诶呢，拢无袂晓写字，会晓看字。哦，你即摆嘛甲人用电子书呢？电子书就是。就是讲上年咧讲，伊讲咱即马树啊拢错伫要完啊拢无啊，啊唔好，逐年都落安怎操真麻烦啦。那上年，干你那什么事啊都去啊，安尼讲这电子书的代志，啊我来想会好，我来上年甲有讲啊吼，我着趁咱紧来买，啊我马上学头脑，买老人痴呆啊，电子书来看懵学懵学。多用心，多用心吧，活到老学到老的对吧？我四月吼订电子书。五月就电子书给我，我五月就考起来，我就交存款安尼。我真无用破啊！我五月开始，今年四月啦，今年电子书摕来，我五月就交存款啦。考即马一个月啊，一个月八个月，菲律宾现在我嘛收2-3万咯，人主动的哦，主动发来给我，啊，我有甲讲这主动的。所以讲你不管是兄弟，注意请人食茶，还是讲煮好了啊，请大家食素食啦，你拢有滴过结识嘛？我会计国小啊，会计做第二年，我来第二年还袂一年哦，五月才有一年，我四月哦，会计国小。无人咧做环保，我要转来台北看了以后，拢无咧，手啊真凉哦，啊拢无人做环保，啊，阮组大家咧开讲啦，啊，我咧讲，咱咧会计高校拢无人做环，我本来拄我来哦，去迄个社区啦，去个新光国小去做两遍的礼拜哦，哦，规身躯汗澹漉漉，真正衫拢澹漉漉啦，啊，我则讲，看下无人做环保，阮咧组会议我讲的。咱来甲会计高校校长联络看下，当互咱做款物来，咱一礼拜一遍来做款物。伊讲好，咱甲联络无要紧。啊，若会成，地水、志工啥物课，我若袂成就免讲。会成地水、志工，点心我拢包。好，我就是这样子。大家第二礼拜，你若来食点心，拢我的，甲即马嘛同款。了解，哦，数十年如一日啊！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发了这个愿。发愿就要行愿嘛，哈、啊！不过这个可爱老人家80岁了，家里的小孩怎么看待这个长辈做慈济的？让来听看卖啊！啊，
什么事情都是瓷器就对了。那他就从早到晚，就是有时候他经过社区，他看到什么他就整理整理，所以他根本就是他全心全意就投入瓷器，哎，这样子，哎，当然会心疼，因为他年纪也蛮大，可是他就是说他能够做，他尽量做这样子，哎。好嘛，你做这哦嘛是爱量力而为啦，他瓷器讲的。欢喜做感恩修，但是你要看你的能力去做啊。唔通讲勉强去做啦，阮若有闲的时候，阮会甲你斗阵来做啦。吼。嗯，妈妈，请你相信我，你在我的心目中是最伟大，那你也是我最爱的妈妈。妈妈，妈妈加油，我们永远支持你。我相信啦，除了爱你、支持你啦，你心内伊嘛希望讲伊嘛当甲你赶快做主席啦。是吧？听讲迄个咱煮茶水啦，煮遐素食料理，拢是因囝仔你知哦。对啊，囝仔你是注意啊。对，华改拍无啊济啦，哈，搞搞搞搞啊搞。啊，你嘛是有伫做煮茶啦？有啦，伊帮忙我后壁啦，是无正经礼拜来的后边。即下礼拜二咯，伊拢有去甲做捆绑。了解。去阮家古家做。了解，都是虽然无穿猪仔仔吼，啊，不过心甲阿母也同款，都是要行这条菩萨道啦。我记得做伊嘛，我定来去。伊伫第一银行上班，护理真好，护理。伊交因的收钱、交钱嘛，拢叫人惊死伊咯。安尼，讲到钱，就要甲你赞叹一下吼。你这个唔啦，今年受政策委员吼，啊，去年已经先圆满龙洞啊，听讲嘛是你家己。有意思，阿姨有甲你鼓励吼。我甲伊问啦，迄边是要安怎交拢同事要安怎要安用？我是想讲，我身躯有啦，我家己的啦，啊，我就讲啊，藏伫啊无迄个送人拢咧救人吼，我一笔钱藏伫啊嘛无路用，我讲紧捐捐哦送人。主事者甲讲啦，我就讲要安怎好啦，圆满啦，对吧？我就决定，阿妈甲你拍婆仔啦，嘿，哦，啊，不管是出钱出力，大家拢欢喜啦，吼。啊，今仔日嘛要甲大家报告哦，真感恩。咱的陈故事姑啊，咱的阿妈有一个愿望啦，希望咱透过咱大电视台哦，予伊圆梦啦，你知影无？因为哦，过去的甲顾不离中啦，细汉查某囝哦，分予人啦，啊，今仔有早资料来，希望我奉上者啦，乡亲啊。这一下的啦吼，讲因查某囝细汉的时阵吼，这一下的啊，但是哦，可能看无，我就无恁听啦。伊讲迄阵哦，因查某囝是住伫吉林路，台北市的吉林路啊，吉林路就是迄、那个咱即摆吼，警察局，台北市警察局中山分局后边遐啦。啊，这个人吼、哦，伊的查某囝，和一个姓何的啦，何德甫先生，曹秀云师诶。太太啊，哦、做查囝啊，他是吉林国小毕业，所以讲啊，差不多几岁？即马啦，找到马上五十二的款。哦，所以咱啊有缘吼，怎样讲？有一个吉林国小毕业的女孩子，五十二岁啦，姓何哦，爸爸叫何德福，妈妈叫曹秀云的，都甲咱倒吹者，因为是失散多年要找寻的失散查囝啦，吼、哦。啊！要搬东区了，拢找无啊！要紧，今仔日奉上了，有爱就有奇迹啦！吼，你这样你做这样子显示相信啊，大家来圆满你的梦想啊！吼，啊，希望你继续做环保哦，愈做愈健康，吼，咱的地球更加好，吼，啊嘛，希望继续跟大家结善缘，好不好？啊，祝好三位哦，吼，饮好茶，讲好话，行好路，做好事，大家拢笑嗨嗨，吼，感恩，谢谢，感恩。